女孩练体操时被情敌偷偷放了一枚钉子，毫不知情的女孩用力踩了下去，随着钻心的疼痛传来，女孩直直的摔下去，扭断了脖子。这件事后，体操室里都会在半夜传来阵阵声响，好像有人还在一副一日的练习体操。殊不知，女孩依然在体操板上学习动作，赶紧点赞加关注，评论区狗头保护，不然被她盯上我也不管。可两个胆大的男孩偏偏不信邪，为了打破学校里的谣言，他们开启直播走进了体操室。 他告诉网友，晚上的声响都是体操器械热胀冷缩发出的异响。殊不知，女孩听到这里，自己都笑了。在两人临走时，门外突然传出走路的声音，随后他们赶紧躲起来查看。没想到传说中的体操女孩真的出现在这里练习。看到这里，大壮想到一个无敌大绝招，那就是倒数三声赶紧跑。可女孩怎么会放过他们呢？就当两人跑路的时候，没想到大门竟然径直落下。尽管他们用力拉扯，依然打不开。很快，女孩就抓住大壮的腿脚，死死困住了他。好在女孩腿脚不便，大壮立马抽身和朋友跑了出去。 但走到天台上，大壮突然觉得这里好像很熟悉。原来大壮的朋友在2年前就已经死了。当初他们跑到天台上约定一起走进那个神奇的大门，随着朋友率先进去，传出了凄惨的声音，大壮却害怕的离开了。长久的愧疚让大壮幻想出来朋友依然在自己身边。好在朋友一直没有伤害过他。看着朋友再次走进去，这一次他没有犹豫，踏进了那个神奇的大门。